第475集。正想着，方平陡然一拳轰出，一声爆响传出，一头绵羊般的妖兽直接被方平轰碎了脑袋。方平看也不看，伸手一摸，妖兽尸体消失。秦凤清此刻没再想辈分的事儿了，而是盯着方平的手看，喃喃道：雏妓，真的有雏妓？王金阳也盯着看了片刻，李寒松更是自语道：出去了，我也要去找找看。方平，这玩意儿有什么特征吗？和戒指差不多，还是说遇到了自己的那个会有感应的？真遇到了自己的会有感应的，我建议你们可以去一些博物馆什么地方看一看，也许当年的一些东西都被挖出来了。当然大海捞针找到的概率不大，别丧气，找不到也没什么，大不了到了那个实力我们自己再打造。方平正说着，秦凤清已经拉住了他的手，小声道：那个我们的东西存你这儿，你回去了还我们吧。不死就还，死了就没了，另外存东西要收费的。你这也太死要钱了吧。秦凤清骂了一句，又道：看在咱俩的关系上，你承认你是我孙子的孙子的孙子？秦凤清低骂一句：孙子你大爷。想了想，秦凤清又道：你说宗派界有，要是有政府应该也知道吧，有现成的玩意儿研究，政府时不时能弄出来这些玩意儿，华国研究所一大把，感觉这么多年就没研究出什么管用的玩意儿。方平笑道：不好说，再说谁说没有管用的东西啊？说着方平补充道：精神力检测仪你们知道吗？检测精神力的，我觉得那玩意儿就不错，回头你们几个应该也去测测看，看看精神力如何，要是差点就能外放，那就找点能增长精神力的果子服用一下。咱们学院罗院长精神力就达到了480多盒了，快能外放了。这几个月陈院长他们的运神果都给了他，也许不久后就能精血合一了。秦凤清闻言好奇道：还有这个？我怎么什么都不知道？哼，因为你弱，你又不是学校高层。这话说出来万吨暴击，是的，我太弱了，学校有点秘密方平一清二楚，他却是一无所知。秦凤清叹了口气，不问了也不说了，越是说下去越觉得自己真的很悲哀，一问三不知，啥也不清楚，实力还不强，越想越可怜。一旁王金阳倒是没再纠结储物戒的事儿，也没多说精神力检测的事儿，吐了口气道：有这个也好，杀了妖兽收了尸体也能掩盖一些血气。说着几人继续前行，片刻后前方出现了一片沼泽地，王金阳看了一眼，眼神微微有些复杂道：当初就是在这儿遭遇了地窟武者的围杀，我们几个逃离了回去，神权社长没能走开，不过没看到他死亡，也许还活着的话语他自己都没这个自信说出口。那时候南无武道社社长也才三品境而已，三品武者被地窟数十武者追杀，中品的都有一大堆，还能活下去？哎，大家找找看。方平吐气道：到了这儿也不怕说句丧气话，哪怕人死了找到遗骸也是好的。王金阳点头轻叹道：其实我早就有这样的准备了。自欺欺人没太大意义，这次与其说是来找人的，还不如说是来找遗骸的。几人没聚在一起，而是分散开了，开始寻找。时间过去2年了，未必可以找到。这里有妖兽，人真的死了，恐怕也被妖兽吞了。方平用精神力四处探测，片刻后，方平一拳轰开一处沼泽地，泥浆中出现一具骸骨。方平查看了一下，朝不远处的王金阳道：
这里有具人类骸骨，你来看看。王金阳很快赶了过来，骸骨身上的衣物已经腐烂，王金阳也不顾脏不脏，摸索了片刻，摇头道：不是沈社长，好像是天南武大的一位学长。此刻王金阳手中还拿着一柄断刃，沉思片刻道：当初撤离的时候，不只是我们南疆武大的人在，还有其他武大的人，这好像是天南武大一位学生用的兵器。方平看了一眼，开口道：是带回去还是就地埋葬？王金阳轻叹道：能带回去就带回去吧，葬在地窟是无奈之举，死在异域他乡，魂归故里，也是我们这些人最后的心愿。方平没多说，手中出现一张毯子，将骸骨包裹了起来，收入了储物空间。这么看来，没找错地方，我们再找找看。两人正说着，不远处秦凤清低声道：来这儿。方平和王金阳闻言连忙赶了过去。片刻后，王金阳眼神一动，这里已经离开了沼泽地，是一片稀疏的小山林，而就在几棵树之间的一片空地上，有一个凸起的小山包。秦凤清见他们到了，低声道：好像是坟营。人类武者战死在地窟，如果遗体无法带走，其他人会就地掩埋，这个小山包有些像人类埋葬战友的坟营地。方平精神力探测了一下，点头道：是坟营，下面有骸骨，不止一具。当时大家都已经撤离，根本没时间来掩埋。这么说，王金阳神情略显激动道：老师回到了这里，是老师做的。这两年天南地窟一直未开，别人没时间去做。这么说的话，张老师当初回到了这里，没有战死，起码那时候还是活着的。方平沉吟片刻道：那他之后去了哪里？当时地窟已经封闭，张老师也知道无法出去。这种情况下，王哥，你觉得张老师会去哪里？老师不会坐以待毙，也不会苟且偷生。他要是当时还活着，最大的可能是伏杀地窟的武者。他不会去城池送死，不过他应该会去蔷薇城，在城外潜伏，袭击地窟武者。想到这儿，王金阳看了几人一眼，沉声道：几位，我想从这边一直沿着路线向蔷薇城方向找寻，危险比现在更高。刚赶到的李寒松笑道：都到了这时候了，那自然一起去，看看沿途有没有村落或者城镇之类的。张老师去王城太危险，说不定在一些城镇潜伏，也不一定。也有这个可能。说着，王金阳看了一眼坟营，想了想道：这几位也一起带走吧，这里妖兽出没，免得最后被妖兽毁了。方平点点头，开始挖掘。很快，几具残破的骸骨被方平收了起来。至于有没有沈泉，王金阳没看到什么标志性的遗物，可能是被张青南收了起来，这里没有。没有遗物，通过骸骨也很难分辨出谁是谁。做完了这些，几人一起朝蔷薇城方向走去。方平心中暗自叮嘱自己：只是去蔷薇城看看，这次不进城，绝对不进城。他担心惹出一些麻烦，妖之一脉的强者并未全部出动，这次好像有九品妖之留守。方平担心蔷薇城也有九品妖之留守，这要是被自己引出来，那就麻烦了。临走的时候，方平侧头扫了一眼，结果这一眼扫去，方平忽然脸色巨变，压低了声音低喝道：走，这里有高品妖兽。此刻远处的半月湖上，一头妖兽漂浮在虚空中，好像在修炼。一看那威势，十有八九是高品妖兽。秦凤清几人跑得飞快，一边跑着，秦凤清一边回头去看，忽然想到了什么，震撼道：方平，你兄弟找你来了。方平刚想说什么，再次扭头看去，先是脸色巨变，接着松了口气，骂道：
不是蛟，丫的，长得有点像。别跟我提那头妖兽，老子现在怕听到他的名字。远处，湖面上悬浮的那头妖兽还真有点像蛟，不过不是金色外甲。方平多看了一眼就知道不是蛟，不过头上也有巨角，和角稍微有点相似吧。秦凤清也知道不是角，边跑边道：“湖中有矿，你得有命去挖。”说着，方平忽然道：“回头有空，挖挖看。”这话一出，王金阳和李寒松脸色一变再变，说好的找人为主呢？几人离得较远，那头妖兽不知道是没发现还是没在意，继续修炼。也没理会几人，等跑出十多里地，几人不由松了口气。而远处，好像有点零散的灯光，是村落的能源灯。村落外，方平几人盯着村子看了片刻，方平轻声道：“我先进去看看，你们几个在外面守着，看看能不能问到一些东西。”好。几人也不担心方平的安全，一个村子而已，在地窟等级分明。这种村落有三品的武者就撑破天了，这两年天南地窟封闭，这才有了这些村落的生存空间，换了别的地窟，这种村子早就荒废了。方平说完，忽然看了秦凤清一眼，好奇道：“这次怎么没抢？”秦凤清无语道：“抢什么呀，就这穷地方能捡到三五克修炼能源石吗？”方平怎么想的，我现在看得上这点玩意儿吗？换成以前，那是肯定要抢的。不过现在他秦凤清穷归穷，眼界也高了，一般的东西还真看不上眼。方平嗤笑一声，也不多说，随意套了个长发头套，披了一件地窟武者的衣服，踏空一跃，直接进了村子。村子中，方平早就感应到了，最强者只是一位二品武者，整个村子也不大，人口很少，方平进村之时也没太大的掩饰，却依旧没人发现。很快，方平进了一栋大院中，大院有些粗犷，这也是村中为数不多一家亮着能源灯的地方。片刻后，方平直接踹门而入，屋中，一位二品境的老者瞬间暴起，方平眼神一扫，直接压得对方无法动弹。放肆，竟敢对本统领出手！跪下。方平冷喝一声，此刻已经放开了对对方的精神压制，尽管他放开了压制，老者却也就跪地不起。不只是跪地不起，老者连忙磕头，青石的地砖都被磕得砰砰直响。大人恕罪呀、啊、老者语气中都带着哭腔了。统领怎么可能，一位统领级强者居然到了他家。这一刻，老者都快吓得尿裤子了。在地窟，统领级强者高高在上，在王城都是一方霸主，一些统领级自己建城，当起了一城之主，威慑四方。就他们这个破村子，居然会来统领级强者。老者颤颤巍巍的，都没时间考虑屋中的妻儿老小为何到现在一点声音都没了。方平大大咧咧的在椅子上坐下，也不让对方起身，坐下便道：“本座并非来自蔷薇城，此次我南十一域和复生之力全面开战，算了，跟你有何好解释的？”方平这话一出，老者马上磕头，仿佛听到了什么了不起的大秘密，站立道：“大人饶命啊，小人绝不敢泄露丝毫。”“少废话，本座之前看到有复生之地武者躲进了这片区域，你们可有察觉？”“复生之地就是禁忌海边缘的那座废城之地的武者，天南武者。”老者马上了然，复生之地他不知道，废弃的天南城他还是知道的，之前天南城建立也有数年之久，天南武者也曾四处出击，附近村落全部被扫荡一空，此地原本早已废弃，还是两年前天南城被毁，他们这些四处流浪的人才回到了原地，重建了村落。听到有天南城的武者归来，
而且还杀到了这边，老者瞬间颤抖起来。大战又来了吗？不管是地窟还是地球，大战一起，遭殃的都是底层民众。种族之战，双方都不会顾及一切，彼此遭遇就是互相杀伐。这些年，天南地窟也有无数普通民众和弱者死亡。一位统领级强者来追杀天南武者，问询消息，老者哪敢隐瞒，一五一十，凡是知道的知无不答，甚至从始至终对方都没敢抬头看方平。老者只感觉自己如同一叶扁舟，随时会被巨浪拍死，那一闪而逝的强大能量波动让他心惊胆战。而且对方还并未来自蔷薇王城，而是来自其他王城的强者，他们归属于蔷薇王城，这边的强者还未必会肆意屠杀，可这种外来强者就没那么多顾忌了。哪怕方平问的一些问题和追查天南武者无关，老者也一一回答，不敢隐瞒丝毫。方平询问了很久，也问得很细，问了很多，等问完了问题，轻叹一声，没有说话，精神力爆发，瞬间震散了对方那薄弱的精神，老者瞬间死亡。方平挥手将对方挪到椅子上，也不再看，出门便消失在村落中。至于明日发现这老者死去，村中人如何作想，方平也懒得管了。